今日是4月20日，一般人不会察觉这个日子有什么特别，但如果你的孩子今日出去开 party， 然后回来身上有股怪的味道，家长就要小心了。因为420是大麻的别名，每年4月20日亦都是约定俗成的国际大麻日。很多大麻爱好者都会在这一天的下午4点20分约在一起抽大麻。为什么为420呢？原来这个是70年代美国加州五个高中生的小秘密。这五个孩子因为偶然发现一个废弃的大麻田，废田里面竟然还有大量的未收割大麻，于是这五个高中生就约定每日4点20分放学之后一起去到废田那里抽大麻。他们的行动暗号就是420，延续到今日，420亦都成为大麻约会的秘密暗语。吸毒祸害我们讲了几十年了，偏偏还有人上吊，但近年就有一些不可以不正视的现象，就是不断有人以大麻不会上瘾，很多西方国家都合法化作为幌子，想将大麻公开化正常化。譬如我们会在街上见到有人穿起一些印有大麻草的 T 恤，有人会从外国带一些含有大麻的糖果回来做手信等等。更惊人的是，根据警方2021年青少年涉毒犯罪的数字，初食大麻的青少年较去年同期急升了 88.8%， 而21岁以下涉毒的罪案入面更加有 40% 是与大麻有关。可见将大麻正常化、地面化的下一步就是诱使孩子去犯罪了。大麻是毒品，大麻会上瘾，大麻会导致智力受损和精神病。重要的事要讲三次。过去社会的毒品教育主要侧重在毒品的祸害，譬如尿频会有幻觉，会生冰疮，讲多了大家开始没感觉了，甚至觉得这些是长期吸毒才会有的问题，我不过是试一下不会有事的。所以今天我们就要告诉大家，是毒品一次就会致命的祸害。那天和警察朋友聊天，他拿起台上一盒小小的芒果布丁问我，这盒布丁大概有几十克，你估混这盒布丁量的冰毒要坐几年监？答案是10年以上。我真的吓一跳，我以为要好像电视新闻那些搜出几多公斤啊、几多吨的毒品才算是大毒枭，原来反混一盒布丁、一罐午餐肉或者是一包麦维他消化饼重量的冰毒，随时会被判15至20年的监禁。最近警队就特别拍了一出微电影，找来真人现身说法。年仅15岁化名的阿欣就为了贪图仅仅10,000元的报酬，帮人贩运可卡因，结果被判囚17年半。15岁加17年半，阿欣的青春将会在监狱里面度过。他在自白里面深感悔疚，可惜恨错难返。最痛的就是欣妈妈，他哽咽地道出了事实，他说这么小年纪付出这么大的代价，没了自由，没了青春。警方毒品调查科探员在缉毒之余，其实也为不少这些这样的无知少年感到唏嘘。探员拘捕过一个小毒贩，他真的很小，只得13岁，他竟然可以找来几个12、13岁的手下帮他做包装，再去公园诱骗一些几岁的小孩帮他们交送毒品。这个小毒枭说，他们专找这些在公园玩的小孩，叫他们将东西拿去另一个公园，回来就有200元了。这些最小的混毒者才得9岁。大家总是以为未成年就算被人捉到，最多就是警司警戒，但其实贩毒是极严重的罪行。不理你多岁，不理你混多少，总之法例写明混10克的毒品已经要坐7年监。10克是多少？一粒士多啤梨就已经是10克的了，代价就是7年，得不得人怕？其实这个只不过是最低的门槛，因为贩运毒品最高的刑罚是罚款500万和终身监禁。一小包毒品换来1,000多的酬劳，外加最美好的青春，大家想想，值不值？